大家好，我是电脑王阿达。那今天要为大家开箱的这款产品呢，不管你是在家、在外面，或者你在开车的时候都可以使用。不对，应该这么说，不管你在任何地方都能使用它，甚至在多人场合中使用，还能让现场非常的嗨。这台由澳洲 Peter Audio 团队所打造的 Access2 7代型蓝牙音响，可不要以为说它只是一般的蓝牙音响而已哦，也不要看它的包装这么小一个，就觉得它好像没什么。它可是可以带来剧院级的一个全景环绕音响的一颗喇叭，有什么厉害的？接下来我们直接开箱给大家看。好，开箱。所以下面这边是传输线、电源线、保证书跟说明书。外面的造型它其实有很多款啊，那这一款呢，我是觉得它有点像包了碳纤维的感觉，还蛮好看的。全部的物品就像前面这样子。首先呢，我们来先看看 Access2 的一个外观哈。Access2 呢，它颜色共有4款，分别为这种碳纤维、还有黑大理石、白大理石跟木纹这4种款式。它的尺寸为宽17公分，深度呢为7.5公分，高度呢为7公分，重量我们实测呢是647公克。这样的体积跟重量，老实讲，我是觉得相当轻巧。在机身上方这里呢，它有连接键、调高音量键、降低音量键、电源键，还有播放暂停键。后面这边呢，则是有 Type-C 连接副、3.5mm 的音源孔，麦克风左右两侧呢，则是它的发声的位置。首先是连线方面，你可以使用 3.5mm 的音源线来做连线播放音乐。不过，既然它是一个7代型的蓝牙音响，摆脱线的束缚才是它的特色。在技术规格部分呢，是搭载高通的蓝牙 5.0， 那内建4000毫安培的电池，最长可以播放20个小时的音乐，真的非常长。那只要充电4个小时呢，就能把它整个充饱，再继续使用。那在音质部分呢，支援 SBC、AAC， 对一般的手机来听音乐已经相当足够使用了。那在使用上呢，也相当简单，只要将 Access2 打开，用手机蓝牙连上，就可以直接听音乐。除了基本的连接手机播音乐以外呢，它也能够连接具有蓝牙连线功能的笔电、电视，透过 Access2 呢来播放音效。此外，在它后方的麦克风口，也可以让你透过 Access2 来跟其他人通话使用。不过呢，它的按键没有控制通话的功能，所以你还是要先用手机去接听才能使用。那讲这么多呢，怎么看都觉得 Access2 它就是一个7代型的一个蓝牙音响。No，Access2 呢，它最厉害的就是它有独创的滤波式声音投射技术，而且有360度环绕的体验。利用独特的声音投射技术呢，只要一台就可以在5到7平的空间，让你有一个环绕立体声的一个效果。不过呢，一台哪够用？我要2台可不可以？它最厉害的呢，就是可以2台一起串接。只要用一台 Access2 呢当做主机，另外一台把它打开之后，它就能透过串联的方式来做双喇叭的立体声输出。透过独家的声音投射技术，让7到10平的空间呢，能够轻松拥有一个剧院等级的全景环绕音效。不管你在家看电影、开派对，只要有2台 Access2， 你都能拥有一个空间环绕的音效的效果。接下来阿达就直接让大家听看 Access2 厉害之处。好，现在我们配上了我们蓝牙喇叭，现在我们听一下它的效果。是不是差非常多？再播一次，有没有差非常多？刚刚我们测试完用笔电透过蓝牙的方式跟喇叭做连接的音效，听起来相当不错。那它本身也支援 3.5mm 的音源线的连接，不过喇叭本身并没有送，所以如果要这么接的话，你要自己去准备一条。现在我们就连接一台支援 3.5mm 的手机，那接下来我们试看它的播放音效如何。它的声音的方向性非常的明显，可以很清楚的听到由近至远、由右至左的一个前进方向。现在听起来一台就已经相当厉害了。那接下来我们直接连接2台，然后连接电视，去试试看这环绕音响的效果有没有更厉害。
只有第二颗 OSS 2喇叭，你就能营造出一个360度的环场立体声的效果。那在使用上也相当的简单，你只要开启它的电源，它就会自动配对。配对完之后呢，你的前方喇叭要距离聆听者至少2公尺。第二颗喇叭你就把它往后放到房间或者你客厅的另外一头，然后记得将前面这个位置呢向着墙壁的方向，这样子呢它声音才会往墙壁打，再弹回来，才能完成360度的一个环场音效的配置。好，现在我们设置完毕了，那接下来我们直接用个电影预告来听一下它的立体声效果。也许是不甘心，也许是可惜。看完以上的测试，就觉得用2颗听起来真的超级爽。那一般的吸带式蓝牙喇叭在播放的时候，总会有出力不足或不够响的一个问题。但 OSS 2呢，只要1颗的时候，它出力的效果就相当不错，而且利用它独创的滤波式声音投射技术，让你在5到7平空间之内也能有一个小型电影院的效果，而且音质表现也相当不错。如果你在家里开趴或是很多人一起看电影的时候，如果用2台 OSS 2呢，就能让你拥有全景环绕音响的效果。2颗使用起来，不管在音质啊、音场方面，听起来都相当震撼，低音效果更是加分。不过呢，因为它是透过声音投射的技术来达成像剧院的一个环绕效果，所以如果你要拿到户外去放音乐的时候，我个人建议你尽量找一个能够反射的墙面，这样子呢才能让它发挥出完整的一个音效的环绕效果。整体的表现可能没有办法像室内那么震撼，但是通过串联的方式，还是可以得到不错的表现。那这样子你就不用带很大的音响，或者担心你的小喇叭不够力，然后听起来就不够爽、不够尽兴。然后像我们常用笔电在看电影啊，或听音乐啊，那个喇叭非常小。如果你用 OSS 2搭配来看电影，只有1颗，你就会有觉得你在剧院看电影的一个错觉，真的相当的不错。还有，如果你的车是一台老车，我个人也建议把它放在你的车上，然后搭配手机听音乐，效果也是相当的不错。以上给大家作为参考。我是电脑王阿达，如果喜欢这样开箱呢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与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